那已经那个什么光看了吗？对，已经开始了没是吧？就先聊着，可以了，好，那差不多。那我们就开始今天第一场的这个中文板块的分享吧。其实我觉得在之前啊，我还想问一下盛哥，就是刚才你有分享那个 keynote 对吧？感觉怎么样？其实就有些东西是比较感叹的吧，就是虽然我们做了很多的事情，但是有一些东西可能还有很长的时间要走。所以刚才为什么 keynote 说，希望在五年以后有机会再去做这种 ApacheCon 的这种 keynote 的时候，会有更大的一个改观。虽然在过去的四年，我觉得应该看到了非常非常多的，向好的方向去变化。我觉得这个话题还挺有意思的，因为其实从刚才你分享的 keynote 上，我觉得今天我们聊这个问题呢，可能会跟它相关啊，比如现在我知道各位都是 Apache 的这个 member 对吧？啊，然后我还是蛮好奇啊，就是各位怎么从一个比如说完全不了解 Apache 的一个普通的代码对吧程序员哈、啊，然后慢慢的去进入这个组织，然后变成一个 member 这样一个经历啊，因为其实我个人还蛮感兴趣的。那我们就从盛哥开始去介绍一下个人的这个经历吧。我应该算是接触 Apache 时间是比较短的。是因为我在2017年的时候，因为把 SkyWalking 去捐进 Apache 的这个孵化器，所以才第一次真的去做一个开发者的角色，去参与到不管是孵化器也好，然后在或者整个 Apache 基金会也好啊。然后随着孵化的那个过程呢，实际上又去帮其他的开源项目，比如说不管是ShardingSphere 或者是后面的 HR， 然后很多 Scheduler 各种各样的项目吧，然后。也可能自己有一些这种在孵化器里面的经验，然后随着 Apache 项目的毕业呢，然后自己成为项目的 VP 和 PMC 的成员，然后其实也是一个坚持的过程吧。在这个坚持过程中间，可能你对 Apache 的文化一些事情运作的这个规律也有一些自己的了解，那么其实今年被选成 Apache Member 其实是一个对我来说挺突然的一件事情，因为虽然之前可能有人给我剧透过一点点，但是就是提名本身这个其实对于多数人来说不会这么短的时间啊，多数的 Apache Member 我了解可能都已经参加了4到5年这么长时间，对，哦，大概3年的时间。为什么你感觉会比别人花更少的时间能成为这个 Member？ 分两方面吧，第一个因为工作的原因，就这个变成了一个你可以投大量的时间进去的时间，变成了一个半职业化的一个过程。另外一个就是接触的项目会比较多，然后那就是说还是要多参与，并且不光是一个项目，可能要多个项目去参与，这样对自己来说可能自己对这个机制运行会更了解，那一方面你也可以帮助到很多不同人，让别人也更加认识你，是吧？对，因为毕竟来吧，其实每一个项目其实还是有一些自己。好，那张老师来分享一下。大家好，我张明。我加入这个 Apache 时间稍微长一点，我是2006年的时候。好的。是那时候是因为是 Software for 这个项目，然后作为 Initial Committer 进去了。其实我成为那个 Member 其实大概是5年之后了，这个无甚所以无甚走了一个快车道。但我觉得就是回归过来之后，其实要从那个里面可能有很重要一条，就是你不单是做自己项目的事情啊，更多的是要参与到基金会层，然后呢就是参与到孵化器的话嘛，孵化宣传。孵化器的时候，其实这都是属于这个先进事情。对于阿帕奇来说的话，其实一直强调叫 meritocracy， 就是非常短，就是这个 social currency， 这个是就驱动我们那个社区不断往前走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因素，然后也是就是鼓励。
多的这个阿帕奇论坛。其实主要就是要去多参与到社区的这个工作。好，那张博老师呢？我叫张博，对，其实我是一四年开始参与的，我是一四年开始参与那个，更早了是吗？对吧？想法是早，才零六年，对，我是一四年，我是一四年，零四年我还在上大学，那个时候还早，对，我一四年主要是参与，我一直就是在参与 HBase 那个项目，对，就一四年当时，其实我原来在公司是写过一个类似 HBase 的项目，然后跳槽换了一个公司，代码带不走，对吧？那不是开源的，没办法，我也不能从头再写一个，对，我就开始用 HBase， 然后用的时候反正有 bug。对，我就开始给他改，对，然后就慢慢一直往回推，就改了8个就往回推呗。后来要从中推往回推，后来大概2015年的时候成了 committer， 对，然后应该是2016年吧，成 PMC 成员，后来是2019年成了主席，对，就那个项目的主席，对，然后大概2020年的时候成了阿帕奇的那个 member。对，其实我这边要补充一句啊，就张总这个 commit 是在前。我反正2018年的时候刷到，就反正他二十周年，他发了一个数字统计，对，我是18级 committer 的第三。哇，这么多啊！那我想问一下，如果是这样的成绩的话，每天需要花多长时间在上面啊？其实我也不知道，我觉得可能问题是他统计的时候占问题吧，HBase 的分支比较多，所以我背这八个我要上好多个分支，所以他可能算出来 committer 数就比较多。当然我当时2018年那年确实在市场服务经历比较大。一方面是因为工作原因要用到这个，对，另一方面自己觉得好像也有 bug 要返回到上端什么上游。其实我觉得吧，反正前面两位说都挺好的，我觉得其实我之前我写了一下大概要什么，就总结2点，发现他们都说了，对，反正第一点就是一定要坚持，对，这个反正我比较有体会，因为我一直在互联网公司做，基本上做一个业务死一个，这个你很难持续做一个事情超过2年。对，这个就是你想真的成为 member， 就是你还是要在一个项目上坚持一个方案，坚持要做空间好长时间。对，还有一点呢，就是对程序员可能不是太友好，就很多程序员只喜欢写代码，不喜欢干别的事情。对，这个事情就是说呢，你成为 committer 是没问题的，对，你只要贡献代码就可以。但是你一旦想往更高方面，因为阿帕奇也说过，社区比代码要重要。对，就是一定要多参与这种建设社区的事情。是，当然我也不是说所有参与进来都必须做这个，只是说你自己写代码，其实你就愿意写代码也挺好。对，这也是在做贡献。对，但对他们的社区做你力所能及的事情，不管是写文章啊，还有就是参加我们现在这个会上这些活动啊，线下的这些推都是大家能看到的这个事情。而且我觉得刚才张总说刷脸刷足够的话，自然而然大家就会认。而且我觉得这个还是挺好的一件事情，就是鼓励大家多叫财配其位嘛，就是你把你的能力啊这些展示出来了之后，再就能得到大家的认可。这是我觉得是开源社区里面说的很好的一块，就是你只要做好你手上的这些事情，自然而然就会有人做。所以大家要多关注我是吗？对，你是很好的苗子。好，我还需要刷脸对吧？那其实刚才那话题，因为大家都说到，比如说我们在community 的时候要多做一些事情，但是我觉得你们身为这个 member 要做的事情，会跟别人要做的事情有很多的不一样的地方啊。那你们是如何理解这个作为 member 他要负什么责任啊？对于我来说，其实你好像我对一查，其实我对前端代码什么都不知道，好多人就是让大家能够理解这种沟通方式的这个差异，就是你在保持尖锐问题的同时，但是你还需要保持，其实我们
上是很难把握的，就是自信的中文里面是很难把握这个度的，但是英语里面这方面的要求就是这是我觉得可能最难的了，相对于你去贡献代码，相对于你去里面，我觉得文化的冲突是最希望带给大家的，你能够更平淡的去看待别人和你去争论一些事情，因为其实因为我进 Apache Member 的时候，其实我翻过一次，我被，但是大家依然还是秉着这样一个非常初两阶段还是很支持的这样一个心态在处理态度。其实我觉得这个是很有意思，就是说，本质上我们在做这些事情，其实都是为了帮。技术啊，或者不要带着成功机的这个角度的话，实际上这些都是 OK。大家有兴趣的话，去翻之前阿帕奇的很多的这种邮件啊，就是吵了很厉害的邮件，只要你不要带着成功机，其实都是 OK 的。其实大家都是在辩论的时候，可能是会有一些冲突，就是，但是我们都是基于一些就事论事，对对对，就事论事，还有基于一些原则。然后大家其实都在使用一些基本的一些原则，就这些原则，就我们孵化的话，其实主要就是一个合规，一个就是 community 有没有建起来，也主要就是这两个方面，然后有些细节的一些东西，可能会有文化上的冲突，但是我觉得最大程度上是大家在这方面其实还是挺好的，就是那个就是互相在讨论，互相在切磋，那。我觉得这挺好的，对，因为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想法嘛，也许我看到了 A 面，但我没有看到 B 面，而处在 B 面的人发现了 B 面的问题，他提出来，那我们最终是能达到一个共识的一个东西。对对对，而且因为我们是用邮件，是那所以直接了当把你的 concern， 把你的担忧的这些东西把它表现出来了嘛，这样然后就比较直接了当，其实詹森也是这样的，因为我之前也跟他有会，就特别是那个 SkyWalking， 就在听你那个mentor 的时候，我说我跟 SkyWalking 关系很好，经常有沟通，后来发现我们出了一点问题，就是以前你们发生事情没有发生，其实我觉得就是这块的话，我觉得其实反过来看的话，是我有做的不好。对，所以我们就是，先说到这儿，给张总。你 OK 了吗？就是你分享一下。我觉得是这块经验还是要 public 吗？对的，全是 public， 要来自己，对对对，然后 public 出来，对对对，然后不要有人身攻击，是吗？对对对，这是一个基本原则，我们其实就是邮件的一个基本的礼仪。可能在国内的话，很多人其实他可能还不太适应，因为我们都是要讲究一些原话或者。但是我觉得无色已经基本上把点子都说完了。OK， 江老师。反正我的话 ，Apache Member 是吧？反正我可以讲一些，反正看大家都在讲一些故事。我之前很早，我也跟那个就齐里，跟黑里啊，就我他说他当时捐进来的时候很困难，因为他第一个项目当时冲突的更厉害。是中国第一个项目。对，中国第一个项目，对他当时就觉得你们不行。然后当然那个initialized里面有人好像有一个 Apache Member 吧，就直接跳出来了，真的特别固执，那边人就说我觉得中国的项目不行，因为他们讨论根本就不在那个什么，根本就不在initialized上讨论，他直接说我潜伏到他们的一个 QQ 群还有微信群里面去了，他们都在里面说中文，我也看不懂，反正我就沾着一条一条的去 Google 专门去翻译，后来他们确实在讨论项目的问题，但是他们自己在 QQ 群里讨论就讨论完了，他们都不往initialized上发，所以他觉得这是不对的，是对，你不能这样，你们这样做决定的话根本没有通过我们Apache这边，对，就是你做决定都是私下的，大家就说你做决定必须是公开的，公开可存档的，而且就是大家有兴趣的话，我在我的博客里面其实是有这个链接的，就这个中文讨论的这个链接，大家可以去考古，我觉得这个邮件列表真的是一件好事，就是所有发生的事情你都可以回收，这样就带来一个好处，就是说就如果基金会层面要去干涉或者去处理一些需要申请十分钟的事，他就提了一个，我们都觉得很惊讶，一
个问题说你这个项目叫纳特 X， 对，你那个人的名字叫 Greg Nutt， 这项目的名字，这样的话我们觉得这个就你在项目里面有异常的影响力，这个跟阿帕奇会，我们说这个人家做了十几年了，70岁的一个老头做了十几年了，你最后这项目想叫纳帕奇，就这个名字就是他们最后留下的东西了。对，这样的话，你这个都拆了，你是不是不太好？对，不过他也接受了，他也说这也可以，反正最终看你怎么跑。你跑的时候，只要最终不是说发现所有事都是一个人决定就可以。但你会发现他确实会提一些你想都想不到的点。对，反正也挺有意思的吧？对，因为你们先跟大家讨论，就是大家去形成一个共识的一个基础，所以很多时候就是。其实在开始各式人等都有，但是我觉得阿帕奇有一个好处，就是说，让大家都能去表达，然后最后大家一起来讨论，然后最后达成一个最大范围的，这是我觉得待了这么久一个最大的一个感受。这个和我们在公司的在国内很多不一样，光是说汇报领导他一般，那在社区里面其实没有领导这么一说，其实就是大家自组织，然后自己来做。这一块我觉得可能是国内的很多项目需要的。学习成长的话，确实是，我也感觉通过各位老师谈话，能感觉到这个文化的冲突，无论是在交流啊，或者是这种沟通渠道啊，还有这种意识形态，可能大家都有很大的差异。但是我觉得 open 一下是吧，然后多参与到进去，其实你能够感受到这种应该是开阔啊，或者是能够了解到别人的一些习惯之类的啊。那我刚才有想到，就是现在咱们国内中国，你看咱们开了一个 channel 这个中文的这个 track。然后还有很多人都参与到这个阿帕奇的这个社区当中啊，然后出现这个阿帕奇中国热，然后各位对这个现象有什么样的看法呢？无论是它的起因啊，或者你觉得好或者不好啊，就是你对这个现象的一些看法。我们这次换个分野啊，从张老师开始。这个的话，我其实觉得这个没什么好奇怪的，就我觉得不这样才不正常。因为你从全世界的开发者来看的话。目前这个程序员，我还之前还专门搜了一下，统计起来除了美国之外，就是中国最多，基本上就是可以对中国、美国、印度、欧洲这四个其实就是四大块。对，所以这种情况下，欧洲是好多个国家，它不是一个国家。对，所以看起来就除了美国之外，就中国的个人开发者最多了。然后阿帕奇软件基金会又是全球最大的一个软件基金会，然后本身它也是基于个人的个人贡献者，所以在这种情况下的话，这一合起来很自然的一个事情嘛。对，所以我觉得一个就是推崇个人的，因为阿帕奇里面都在 individual， 对，他没有公司的概念，就是你以个人的身份去贡献。然后中国的个人开发者这么多，自然而然我觉得肯定中国只要开源的这个一起来，在阿帕奇软件基金会肯定会越来越多的中国人会出现。我觉得这个很正常。对，我觉得后面你也会发现会越来越多。是，反正从我自己的这个感觉来说的话，就是在十年前，那基本上没有什么，都是我们。以前是在外企，然后去做参与的那个开源项目，然后其实后面越来越多的中国的这个公司开始来卷，这个项目叫阿帕奇，然后现在也大概有统计，大概差不多有二十左右几个项目，然后列成顶级项目的有十个左右，其实这是一个很挺好的一件事情，而且我们最近的这个被选的这个 member 是差不多有三分之一是新选的，就是30多个 member 里面有。十多个是来自于中国的，所以这个趋势还是挺出来的。这个中国作为一个很大的一个发展的一个市场，刚刚张总也提到，这个有很多的这个程序员。实际上我们基础是挺好的，但是呢，有一点就是我们其实大多还是开源的消费，就是我们真的参与到社区回馈社区，甚至像我们一样去立一个新的一个项目，然后我们走到世界，然后让别人来托我们的这种。情况是比较少，所以这一块的话，还是有很大的这个成长空间。然后结果，而且我们包括我们现在在做阿帕奇 local community 的经营，其实最主要的一个目的也是说，帮助大家去做好这个开源项目。因为参与开源项目还是相对来说比较简单。如果你要从零把一个项目把它做大，然后我们真正的能做到有世界影响力的这样的话，还是要付出很大的这个。这方面的话其实也是相当于我们积累了一些孵化的一些经验，然后外溢一下，然后让更多人能够参与进来，然后能帮助国内的这种开源项目能够进一步的成长，我们进一步去融入世界，我觉得这个还挺有意义的一件事情。其实
其实刚才分享也讲了，就是中国的这个 initial 的 project， 然后 initial incubating project， 但是就是其实最让我觉得比较任重道远的事情，就是 China initial project 怎么样把它变成一个 global project。虽然他们是 top level project， 因为在 Apache Foundation， 他认为有一个很 diversity 的社区，它就可以成为顶级项目。但是一个顶级项目和一个全球性的项目是有非常大的一个差异，就是参与者也好，用户也好，我们怎么样去说服全球，不管是北美也好，欧洲也好，印度、东南亚、澳洲这些地方的人，他们会去使用我们的项目，他们会去真正的成为我们项目的贡献者。这个是我最感兴趣的一个点，也就是我一直认为 scoping 或者说我自己经历能够触及的范围内，第一次有一个东欧的同学会带一个完全全新的基于 scoping 的这种 sub project 出来，他会去做一个全新的 presentation， 那些点子是我们自己在当年创建这个项目的时候从来就没有想过项目还可以这样去玩。那怎么吸引到他们参与？怎么样吸引？因为我走出去，这个是我希望更多的中国的项目能够走出去的。就是当然现在可能是因为疫情的原因，但是除了这个很短暂的可能一年两年的一个时间之外，在整个很长的一个周期内，他们能不能走出去，能不能在国外的会议上去做更多的 presentation， 能有更多国外的个人的朋友，大家能够坐下来吃顿饭。其实我们在国内推广开箱不也是这样吗？大家坐在一个桌上聊会天，然后你去说服别人，那别人大概以后也许会遇到这个技术领域的时候会想起来用你这个项目，对吧？那么我们怎么样在一个非中国本土的这样一个环境里面把这种传播的模式也去推下去，也许今天是一个用户或者两个用户，那么时间长了之后大家开始慢慢去认可中国营地手的这种开源项目，必定这些方面是不会遇到 Killing 当年的那个遭遇，但是依然我们在全球还是并不是一个非常主流的 open source 这样的一个地位，所以这个是我觉得，对我来说，我更希望以后能够看到的一些中国原生的这种开源项目能做到更好的这样的一些情况。但是其实我对这个话题也挺感兴趣，就是如何说能够从个人讲说，我能够有一个国外的朋友这样去做这种技术或者是文化的交流，从项目上讲，能够让我中国的一个项目能在国外被使用或者是被参与，我觉得这个是对现在来说大家都关注的点，但是我也觉得是一个很难做到的点。对，我这边其实需要强调一点，就我们很特别有冲突，就是说我们其实很多时候大家都习惯用中文来沟通，实际上就是你这里面也有故事，就这里面就是我们很多人可能都觉得我们是中国人，然后我们用中文直接在 issue 里面去写中文就 OK 了，但是为什么一直要强调用英文，实际上就是我们是要强看让更多人能够参与进来。但其实还有一点就是宣传度，我觉得比较困难，毕竟是一个国内的项目，那我在国内其实用户基础还蛮大的，但是我国外的人也知道 OK 这样是项目，然后我也可以参与到这个中国主导的这样的一个设计当中，其实我觉得这个也是蛮难的一个点，只能靠大家慢慢去探索了，对吧？任重而道远啊。那最后一个问题也还想问，就是说对未来整个中国这个阿帕奇在中国现在已经很盛行了，那未来它会是一个怎么样的趋势，或者是大家能够期望它出现什么样的趋势，我想听一下各位的一个期待。我可能就像刚才说的，我更期待的是有多少项目可以走出去。我也期待。对，就是会比有多少人参与进来，我觉得参与可能这些门槛在这几年已经大幅度的被降低。中国 initial project 去参加顶级基金会，不管 CNCF 也好， Ning Foundation 也好， Apache Foundation 也好，这几年实际上都数量已经非常非常多。但是我们去可能是我们最大的。确实是。对，我们就是实际上是要看这个，然后另外一块呢，就是实际上现在可能也要去说一说，就是我们不能自我封闭。然后虽然我们可以做内循环，但实际上我觉得还是按照那个我刚才说的，我们其实要借助
在国内好像就没有这样一个趋势，那最近这几年好了。然后因为我也是SaaS 社区的，我就会发现已经被我是有路可循的去加入到这个社区，那就是一个进步嘛。那未来比如说像大家期待的，我们能不能走出去啊，能够吸引我更多国外的用户啊，或者是参与者，这就是我们未来所期待的一件事情。希望大家需要花很长时间去做到这件事情。那接下来呢，还有什么期待？反正时间也差不多了，我觉得这个说法其实我差不多，我理解就是说呢，一定要注意，虽然我们是负责开源项目，但也一定要一直革新。也就是说，开源本身是个无国界的事情，对，你不要自己把自己封闭起来，对，一定要例如开源无国界的，我就是为全人类做的一个项目，对，我就是要把它推广到全世界。有这样的心态，一定要有这样的心态。对，我觉得这个心态真的是对非常好。对对对。因为其实这就是一个文化或者视野的冲击。比如说可能我最开始我只关注我这一小块的事情，只有公司这一部分事情，在你发现开源领域，然后发现各个国家人都在这里参与，你可能就会打开你的眼界，然后并且想着，哎，我是不是能参与到进去啊，或者走出去之类的。所以说这个大家一定要听这个中文的这个各种阿帕奇的会议是吧？其实参加会议，其实我之前觉得参加会议还蛮无聊的，但是现在我觉得其实更多的不光是一种技术上的成长，还有一种心态或者是视野上的成长。还有个很重要的，去跟各个刷脸，这个很重要。对，点了，这是给我今天最大的一个收获，一定要多刷脸是吧？OK， 好，那我们的时间已经差不多了，然后今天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啊，然后各位有问题的话，是不是也可以通过这个屏幕去提问呢？有这样的环节吗？应该到时间了，所以可以开一下。好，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吧。好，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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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40分钟吗？是40分钟，不是到点了。